下去有意思吗？分手吧。对不起，别走。放手啊！我爱你的，我不放。哎呀，我叫你陪我逛街，你都唧唧歪歪的，陪我逛街不开心吗？开心，只要能陪你，我做什么都开心啊。那等一下我们去逛街，晚上回家你把我购物车清空了。一个败家的女人，你故意的吗？其实我最近手头有点紧啊。那你可以去晚上还手，我前男友昨晚就领了。不，前男友昨晚。绿帽子就扣在你头上。不是，我现在跟我那些前男友全都是纯友谊，真的。那些前男友。爱上一匹野马，可我却没有。我是实在接受不了你那些纯友谊啊，分手吧。